跟着涛姐做西餐。今天来做个经典的法国菜——蓝带鸡排 （Chicken Cordon Bleu），同时还会做一个芥末奶油酱汁。有谁能抵挡芝士爆浆拉丝的诱惑？反正我不能。先处理一下鸡胸，从中间片开，不要切断。在2张保鲜膜中间把鸡肉捶扁，大概半公分的厚度。盐和胡椒调一下味。1茶匙法式芥末酱 Dijon Mustard， 只需要一点点，但是要抹均匀。芥末酱带来淡淡的法式味道。高品质的火腿 ，Jerry 的最爱，大孔瑞士芝士。用保鲜膜帮一下忙，把鸡排卷起来。这里转几圈，尽量扎紧，打个结，进冰箱冷藏1小时。这时来准备果粉3剑客，2大勺面粉，别纠结低筋还是高筋，调一下味，1颗鸡蛋打散，再来一点面包糠。冷藏帮助鸡肉卷定型，均匀的裹上面粉，蘸满鸡蛋液，再裹上面包糠，可以下锅炸了。锅中放橄榄油，中到大火煎鸡排，只是煎一下，不是油炸，别跟我纠结热量哦。到每一面都呈金黄色，取出进烤箱烤10分钟。这时我们来做芥末奶油酱汁，融化30克黄油，1小勺蒜末，任何可以喝的白葡萄酒，收干后加入淡奶油，又见法式芥末酱。1点百里香增加香气，最后酱汁再调一下味。酱汁浓稠以后，可以加一些欧芹叶。完美的浓稠度就是可以挂住勺子背面。鸡排也差不多烤好了，开切吧。这个流心太治愈，再淋上浓郁鲜香的奶油芥末酱。鸡肉经过捶打，非常的鲜嫩。这道经典的法国菜，好吃哭了。